成长让人烦恼，也让人幸福。如果一年前的我还稍显稚嫩，现在我会如绅士般沉稳面对，焕蓝的色彩，澄澈如若天海模样。向更好，亦是向爱华丽变身。拥抱未来，我就是最好的自己。18岁，再见19岁，你好，生日快乐！我是王俊凯。Rose Only， 一生只爱一人。